我操！简直难以置信！一头野生黑熊跑进超市，在糖果专区吃起了自助餐，这也把超市的保安吓得够呛。一些前来购物的小青年根本没有意识到危险，竟然还在一旁看热闹。如果此时黑熊突然对他们发起攻击，后果很难想象。这时的保安也只能强装镇定。俗话说保安保一方平安，既然吃着晚饭，那就一定要保证客人们的安全。黑熊似乎对柜台里的糖果非常喜爱，就连他身旁站着一个看热闹的人都没去理会，也不知道黑熊会不会突然扑向一旁的男子。而就在这时，黑熊似乎听到了什么呼唤，开始慢摇摇地走出超市。看黑熊的行动轨迹，应该是代驾来了。